猎头公司 CEO 詹姆斯·希特林有一天心血来潮，决定去问问那些他欣赏的企业高管们是如何安排早晨时间的。他给20个人发了邮件，有18个人回复了他，其中起床最晚的人也设置5点57分的闹钟，在6点之前起床。当全世界还没有吃上早餐的时候，那些一流的成功人士已经完成多项日常活动，并朝着他们向往的生活迈进了。尽管他们早起的习惯各不相同，但原因是一样的。清晨时分是他们日程表中最容易掌控的一段时间。有句话说，早起是摆脱平庸的第一步。你只有投资清晨，才能掌控自己的人生。早起和晚起，时间久了会有多大的变化？视频博主王婉晨在网络上分享过自己的经历。他曾是一名资深熬夜党，在长达12年的时间里，不到凌晨3点不睡觉，每天都要睡到中午才起床，慌慌忙忙开始一天的拍摄。结果有一段时间他工作频频出错，粉丝流失也很快。不仅如此，因为晚睡，他身体的各项指标都亮起了红灯。体检报告显示，他患有乳腺增生、右侧乳腺结节、肾结石、咽腔慢性充血、慢性咽炎。医生说，这一系列亚健康的表现就是他混乱的作息和不规律的饮食造成的。他痛定思痛，决定逼自己早起，每天晚上10点半睡觉，早上7点起床，醒来后先健身，然后再开始一天的视频拍摄工作。早起30天后，他发现自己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不仅看起来年轻了5岁不止，成功减重20斤。早起后工作也更高效了，生活开始重新焕发生机。里斯本大学教授 Felipe Castro Matos 也曾发起了一项连续21天早上4点30分起床的挑战。他发现，早起带来的是一系列良性的循环，因为时间够多，所以从容自信。早起锻炼，身心更加健康，凡事提前，工作也变得更加得心应手。教授说，早起看似是一件小事，但它却会产生蝴蝶效应，渐渐改变你的人生。它改变的不只是一天的进度，也在为你的人生积累厚度。早起的习惯将增强你的意志力，让你从容面对生活挑战。早起的奇迹一书中说，人生的奇迹都发生在早上8点之前。早起是一本万利的投资。自媒体人梁大师早年间认识了一位深圳某 IT 公司的程序员，这位程序员给他的第一感觉就是不自信，带着 IT 从业者特有的内向与木讷。可是仅仅4年时间，这位程序员的人生发生了惊人的变化。这4年时间里，他每天清晨5点准时起床，看书、学习、写文章。先是在某平台坚持写作日更，有些名气后，便开设早起领读营，每天6点带领学员速读一本书。由于常年坚持，他在圈内的知名度也打开了，被邀请去担任某互联网教育平台的课程总监。如今的他和当初判若两人，不仅变得自信从容，收入也翻了几番。一项关于意志力的研究成果表明，在早晨，人们更容易完成那些需要个人自律才能做到的事情。当我们享受了一整夜充分的睡眠，意志力更充沛，心态也更乐观，更容易对付那些消耗精力的事情。所以对那些优秀的人来说，
早起不再是一种选择，而成为了一种习惯。为什么厉害的人都能坚持早起？因为人生这个战场上，最大的敌人是自己。当你战胜了自己的懒惰，为生活建立良好的秩序，才能拿回人生的主动权。就如富兰克林所说，我未曾见过一个早起、勤奋、谨慎、诚实的人抱怨命运不好。多伦多大学的心理学教授乔丹·彼得森在演讲中曾提到一个情绪实验，实验结果表明，作息颠倒很容易产生负面情绪。对很多人来说，如果不能在同一个时间起床，他们就失去了昼夜调节功能，这就已经足够让他们患上抑郁症了。当你因为作息不规律而处于焦虑、抑郁的状态，生活就会犹如多米诺骨牌，一路向下滑行。韩国高人气插画师李彦征曾经是一台连轴转的工作机器，他马不停蹄地求学、参加会议、穿梭于各地，做不完的工作，应接不暇的社交应酬，让他只能压缩休息时间，熬夜就成了家常便饭。时间久了，他却变得越来越颓废萎靡，健康状态又每况愈下。更糟糕的是，他完全没有了创作灵感，还在抑郁和自卑中失去了一段感情。当生活全面崩盘，他开始自救。他每天晚上很早便关上电脑和手机，泡一个热水澡，然后听着舒缓的音乐然睡去。早上再迎着晨曦自然醒来。渐渐的，他发现自己精神更好了，而曾经那些焦虑与挫败也都不见踪影。后来他重拾创作，出版了一本畅销书，还举办了一次小型画展。他改变了自己的作息，也拯救了自己的人生。俗话说，一日之计在于晨。早起提高生命的能量，精力充沛，才能自如地应对各种难题，身心健康，才能从容安享生活。我有位朋友，前段时间诸事不顺，事业停摆，家庭失和，仿佛生活一夜间就把所有的难题送到了他面前。他经常借酒消愁，喝到半夜才昏沉睡去，第二天下午才饿醒。后来偶然一次睡得早，他凌晨5点起床。天光微明，街上的小摊贩已整理好摊位，公园里跑步的老人开始了活力满满的一天。微风轻拂，晨曦的光芒渐渐染湿天边的云朵。包子铺热腾腾的香气，市场里新鲜嫩绿的蔬菜，每一个他路过的风景，似乎都在告诉他人间值得。朋友吃完一碗热乎乎的面，又沿着公园的路走了几圈，不知不觉，心里的烦闷随之烟消云散。作家狄更斯曾说，人应该早起，早起看辉煌极了的太阳，因为太阳的光明很难持续一整天，享受清晨的赠予，是生活中最好的治愈。罗振宇曾说，我们现在的样子是曾经的我们使用时间亲手塑造的，而不久的将来，我们的样子又取决于现在的自己使用时间的方式。我们阻挡不了时间的流逝，但可以选择塑造自己的方式。早起1-2个小时，或许不是多么了不起的改变，但在日积月累中，你将有惊人的变化。点击订阅，如果你不错过早晨，也不会错过不能重来的人生。